金果闪，灵红宝灿。亮早色相发现未来，路是自己行出来，实实在在继续搁拼看卖，规家营营的习惯着爱改，打拼的人。大步永远徛在在，名声若好才有空，金的招牌，路是自己行出来，实实在在继续搁拼看卖，规家营营的习惯着爱。打拼的人，脚步永远徛在在，名声若好才有空，金的招牌。哼，我心意已决，假使讲恁真正要甲我作对，那呢，我就甲你拼一死死！阿姊，我甲你起点话。好好，我家己想一个。阿姊，啊你是甲啥物讲话？你拄则讲什么拼生死？无啦，对啦，拄则有消息传来，讲白兰花伊也窜官府，伊大失事业，夺走官员，即马官府已经布下天罗地网，准备要掠白兰花，无论死亡。哎呀，糊涂仙呐！啊，你足奇怪呢，办什么案情？啊，办案情就到城内，啊，咱走在城外，啊，在城外，咱在遮倒位？是要倒探听案情啦。哎呦，你莫急啦，有一个所在吼，是三教九流的人拢会去。吼，咱来去遐吼，探听一寡消息。探听着啊！姑娘，哎，姑娘，小等下，姑娘，你的煮菜是还袂到袂呢？你讲啥？我来这啉酒食饭，我来笑哦。你唔晓咱厝地人俩，惊到你还无报啥嘛？我咧做什么啊？哦，你有够无良心，你知无？吼，食人安尼叫钱，互人要去报是无哈？你做讲出无规矩啊？好你啊！我把你是拖无听你。你敢我拍你？我来走走诶，跟你讲，我来教你先啦。你莫生气啦，我自我介绍者，我是李府家门的保堂啦，你莫甲伊计较，我一个女主啦，好。催我啦！啊，我咧叫你啦！你讲嘅？啊，记记咧，唔是安怎？记咧拼啦，记咧。咱出门在外，莫惊代志。哎，太皮人了，你知？那有种人啊，欢迎吧？刘英哟，多谢哦。他出来恁来肯替阮这种做生意人出气啊！我实在是真感谢，真钦服你。啊你啦，你今仔这酒菜是落我请啦，吼？无咯，真乃好意思啦。无要紧啦。无啦，安尼啦，头家啊，你啊坐咧啦。我咧讲哦，你讲叫我互你请，阮是无可能啦。啊无你甲我讲白兰花的故事，安尼好无？白兰花哦。对啊。若讲到白兰花，伊的这个奇形哦，应该是规山坪啦。吼。啊无安尼啦，我着讲伊一件仔最近的代志，互你听。有影。好啊，紧讲啊。讲。你敢知影白兰花伊这边是安怎会太行结印？唔知影啊。阮咧推测，白兰花伊一定是为着好玉雪这个苦命女要讨回公道，所以讲吼，才会甲以前拢无共款，头一遍太人。哦，我刘先你讲，点点啦，继续讲。人讲风干道薄命，生水的查某囡仔无一定讲就会较好命。这个好玉雪，伊就会先搁收做水，所以讲毋才会个人怨，才会含冤莫闭啦。小贵啦，啊，这个好玉雪无害亲夫，是咱遮尔济人搁咧同情伊。什么你无害亲夫？
阮这附近的人，拢是自伊细汉就看伊到大汉的。平常时，伊含只狗遐都唔敢打死，因哪有可能去杀死因翁婿啊？白兰花，伊就是知讲伊是冤枉的，啊无伊晓得要去救伊。啊，你既然讲伊是冤枉的，啊，恁这百姓大家会当联名，啊，替伊平反啊？无遐简单啦！去告伊的人甲官府有交假，伊去请官衙师爷替出来处理。啊，恁就知影，迄个嘛官官相护，有钱判死，无钱判死的社会环境。啊，阮这种老百姓，要哪有法度替伊出力啦？都毋是要摕一粒鸡卵去牵石头过的。少贵啊，照你所讲的，白兰花是一个英雄，应该用正当的方法替何玉煞伸冤才对啊。这边怪白兰花啦，啊，恁头早嘛有看到，啊，打一个小小的官爷尔，啊，伊就敢咧欢迎霸道啊！较输咱的新皇帝，伊若真正咧关心这老百姓，伊应该加派一寡好官去每一关听咱这老百姓心声，毋是讲去派一寡刑啦好啦，来剥削这老百姓啊！嘿，啊无你即马讲安尼意思，毋着讲吼白兰花伊足厚的，啊毋着讲伊甲我比官官比地友，搁较厚就对嘛？啊，当然的咯，人的白兰花，伊拢咧关心阮这善这人，专门咧为这有冤情的人咧出气。所以讲，在阮的心目当中，伊是英雄，伊是一个大好人啊！啊，你欺负处理啊，讲的啥物话？你莫生气乱卡步，互因知影咱意图。啊，国家法律全无顾，莫怪治安土土土。姑娘，啊你免叫我，我跟你讲哦，我甲你叫声哦，你讲白兰花真厉害，你甲讲我咧找伊，叫来客船找我，有啥物话真叫讲我听，啊若无，我要掠伊几案。啊是啥物人出到这个后部啦？叫一个土公仔去咧调查消息。不是禅师，你是讲顶真诶，伊会阁发生啥物代志？无，我唔敢讲，我唔敢讲。等下我加讲哦，去杀着风头尾后，我就有够衰啊！志公实在好道行，事事有如在眼前。只要念念灵清净啊，自然心清灵智明。你初顶地位讲大政，国事如麻难理清。哪有片刻心宁静，皇帝不如恁高精。哪里，皇上啊！我算唔知你为着白兰花的代志来咧操心对目，对无？唉，白兰花这案，到即嘛无一个面目，实在叫我操心。哎呦，皇上啊，免烦恼啦，这代志吼，真紧就有一个结果啊啦，是惊吼。行后尾吼，迄后壁事尾才会大条。不是禅师，你是讲？皇上啊，等有一个吼真重要的人会来甲你见面，你才好好啊甲伊讲吼。我昨夜拢规夜无困，我上爱困者。不是禅师，你昨暝敢有出门？无，哪有啊？禅师，咱讲禅师。有啥物代志唔敢互我知？小公主啊，外边有一个姑娘要找你。叫伊入来。是。小公主，小公主，敢讲你无欢迎我来信？姑娘，你今日来找我有啥物代志？其实我有件代志，想要请你甲我斗相共。有啥物代志，请姑娘尽管讲，只要小某做会到，尽力而为。昨暗府衙出命案，听讲甲白兰花有关系是？哼，白兰花这人心狠手辣，竟然杀人夺印，伊若是一个英勇好汉，应当会出来斗。毋是白兰花不爱斗案，只是白兰花认为讲伊对即摆官府无迄个信心。其实伊家己嘛想要知影讲，到底萧某容伊的名号杀人夺印。听姑娘安尼讲，你对白兰花那就真好搞。我毋敢隐瞒小公主，其实我甲伊是好朋友。就是安尼哦，莫怪迄一天，伊才会走去恁讨的哦。小公主，你即摆是咧怪讲我欺骗你心？我只是心内感觉，当今的皇上一心想要改革朝政，假使你若有对什么不满，为什么无爱正经？找人去向皇上申情呢？皇上是住咧皇宫内面，普通的百姓若要见一面，迄是无可能的代志。
我是一个百姓，我即摆来的，唔知会伤慢无？小姑娘，你的意思是？无啦，小公主，我只是要拜托你，搁互白兰花一点仔时间，互伊找出杀人的凶手，讨回官意。也若安尼，你迄个时阵是毋是要将迄个死冤好玉刷斗阵交出来？这件代志我会甲伊参详，尽量莫互小公主伊失望。小姐，玉帅，你哪里食？我来等你啊。听讲水也死啊，那安尼我完全唔都无法度通洗清啊。小姐，你知影白兰花伫倒位？你带我来去问伊，是安怎伊要遐尔匆忙？是安怎伊要甲水也杀死？我问过白兰花，伊讲若毋是伊杀，伊根本就无去衙门。我唔相信，你带我当面甲问好清楚。玉帅，你莫遐尔着急。白兰花一定会查清楚，到底谁人咧冒用伊的名号犯下这个案件。我变哪用无着急？伊为着我犯遐尔大的案件，我变看伊为着我继续安尼错落去啊！你做你放心，白兰花伊毋是内煞无辜的人。既然有人要害伊，伊无遐尔简单就放迄人煞。什么？定真的？你讲英暗白兰花会出现？啊，这当然哦，我讲那是千真万确的。英暗白兰花哦，伊不但是会出现哦，而且哦，伊还佫会翻案手脚。你是讲伊要去倒位做啊？都好个人千万为因斗啊！哦，定真的，你什么时阵学到这款本领，竟然会晓神机妙算，算出讲白兰花英暗要去抢劫钱元月？哎呀，皇上，你莫甲我笑啦！你如同我爱面子，你搁咧甲我流气。其实哦，这神机妙算哦，是阮糊涂仙啦。皇上，我派一寡骹手，四界咧探听，所以知影这个消息。咱英暗一定爱抓到白兰花。啊，讲是讲准爱讲人，啊爱分小牵连。你真好大胆，他叫做我的模样出来作案。两个白兰花哦。明仔载咱们头前已经没有等我。我顶回请希美大姐去帮助皇上，唔知影皇上伊即马是毋是平安顺遂？参见娘娘。老相叔，娘娘啊，是毋是搁咧思念皇上？老相叔，皇上是毋是拄着什么麻烦？你才会赶倒来惊啥？这讲起来吼，都话头长啦。哎呦，娘娘啊，我有请国中来一撮，国中伊，你有请阮阿爹伊来遮？我礼神定员叩见娘娘千秋。阿爹免礼。保持贤叔，你派人叫我来，是有什么款大代志是？当然是有重大的代志，唔则敢请国中你出来。国中啊，你详细想看卖，你是毋是有一个古年无看到，伊唔甲你见面，反目成仇的亲情？你是哪位当着？哦，阿爹，咱有啥物亲情，阮也毋知。是。哦，迄唔免问啦，慢慢你就知啦。国中啊，紧的啦，紧甲我来去帮助阿燕了紧啦，行啦行啦。气死人！气死人！到即个安尼叫飞去啊！你看要安怎就好啦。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白兰花若是遐尼只好掠，伊就无叫飞杀白兰花。无喏，迄老共款，我上倒好
是警卫军内底的统领咧。啊，即个吼若传出去哦，哎哟，我即个面子哦，尽扫落地，实在见笑啦。定真的，你做代志就是这么只冲动，无得卡，你走老风车，互伊听到，伊毋才会走。对啦，你无定你讲的是对啦。啊，等你嘛没了有够啊，啊无我泡茶你啉啦。皇上，我一禅师吼，七早八早嘛毋知走去倒位去啊。咱是毋是要照原来计划执行？什么计划啊？哎哟，啊我拢唔知影咧。啊，什么计划？好了，恁两个住客栈等我随时倒来。袂使。胡德先啊，啊你是计划什么代志啊？啊你唔紧讲我听。无啊，哪有啦？哪会无？你著在骗我嘛！吼，你拢惊我知，你看了无点就对。无要紧啦，你若无知哦，这件代志哦，我家己来做啦。白兰花，白兰花，小燕已经来赴约啊，你紧出来！小公主，哪会是你？白兰花咧？小公主，敢讲你无欢迎我来信？话毋是安尼讲，今日约束的也是白兰花家己提起的，应该这人无应该背信。小公主，白兰花有交代讲，你若有啥物代志，直接问我就用的啊。哦，要若安尼，我就问你，白兰花伊真实的身份这个安怎？毋知我的想法对啊毋对？我看你敢是真正的白兰花，所以你一直拢无办法回答我的问题，对毋对？无喏，小公主，你毋通误会啦。小公主，你拄则一直咧指责讲白兰花伊言而无信，那安尼讲起来，你一定是一个真守信用的人咯。小公主，你若忍心逼我，就要违背白兰花约束，来泄露伊的身份咧。姑娘，你的口才实在真好。你安尼问我，我颠倒无话头回答。好，即摆咱莫讲白兰花的代志，我要来请问姑娘，你的真实身份。真拄啊好，我甲你共姓，我叫素琴。小素琴，要若安尼，你身躯边迄个阿姐，伊是啥物来历？伊姓丁，伊是阮阿娘的好朋友，阮两个一直拢相依为命。要若安尼，桃花哦，是安怎伪造禁地，唔准人出入？迄是因为桃花屋内底拢是女流之辈，为着要保护因，只好家伪做是禁地。不过我听人伫咧讲，这个桃花屋是较早先王所属的。小公主，那你听你意思，你是怀疑讲我是前朝的遗业？啊，讲是讲出啥若好才有福，因的招牌。小公主，那你听你意思，你是怀疑讲我是前朝的遗业，会对朝廷不离心？我无这个意思。改朝换代，伤害上界大的就是百姓，这嘛是白兰花想要劫富济贫的原因。白兰花伊是一个江湖人，所以用上直接、上简单的方法来帮助百姓脱离困境。那你讲这我是会当谅解，也毋过上无应该就是白兰花，伊这次竟然冒着野门捕快的名义去带走迄个死冤好玉雪。因为好玉雪是冤枉的，所以当面这6月天才落大雪。我看姑娘，你也赶紧抗议白兰花，赶紧将好玉雪这死冤交出来。事若是搁再拖延，是对不利。多谢小公主。小公主，小公主，惨啊！等一年后，伊家己一人撞去桃花屋啊！啊？你来？是。白兰花啊，好大家出来！今仔日若我顶这个入面头前哦，你若无照我看吼，你试过卖咧，你莫当作你是乌龟咧，啊你比咧红来，我共款咯，甲你揪出来啦！你讲对唔？嘿嘿，原来是你这个插婆啊！哼，我话要找你啦，我甲你讲哦，我要找白兰花，甲我叫出来哦！我甲你讲，我你什么有啊？你无你信你呢？你若我叫出来哦，看咱这个所在哦，你甲斗斗斗，斗变变的。刘斌，你
你真正是试过半暗，唔知死活。你袂我，古井水家哪知影天外重，唔免大声咧喊死人。你像高鸟飞入红，高家这尔大后空。笑死人家咧，什么高鸟咧飞入红？啊，那我吼，较等下吼，放一把火，甲你只鸟哦，含我变鸟包。你会死去个！人生苦难虽能免，唔通懵懂在眼前。珍惜生命莫轻贱，免得父母泪连连。掠一粒沙，伤心感觉较自然。你痴情，阮了解，已经打动阮心弦。你该选择我，酒后吐真言。感情世界有啥人证明？最后敢袂变魂烟？爱你这用心，不敢对你有欺骗。你对阮的爱，希望真正有缘。爱你这用心，无奈不敢有怨言。你对阮的爱，一定不敢表现。啊，讲是讲准爱讲人，啊，爱分相牵连。